最胖的时候105吧。哇，105，没有没有，到现在总共瘦50啊，但是半年有瘦了30。对，多久哦？没有啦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到现在总共瘦50啊，但是半年有瘦了30。那时候，然后后面就慢慢慢慢，哎，可是这样总共多久啊？那应该也两年喽，两年多，对。我弟吧，没关系，先没关系，因为听说真的很累，对，还，哎，他还没开始啊，还没，应该要开始受训了。听他是还好啦，因为我那天一直在威胁他，我就说我听李九哲讲说真的很累哦，他说应该还好吧，应该是没败啦，对啊，应该是不差，篮球啊，就点眼药水啊，应该好了，就角膜破皮嘛，他就说可能怀疑我是干眼症，因为我明天要回去回诊，然后干眼症就太干，就等于你皮肤太干，一抓它就会破皮啊。所以就要点人工泪液啊，要点眼药水这样子。我上一次有一次这样，对啊，但是对啊，就是去看医生，然后他也说过敏，然后点了眼药水就好了。目前还不会规划，对啊，目前先想把，其实我们疫情前那时候有在规划要扩点，但扩点的点的原因不是，也不算是第二家啦，只是想说场地想把团客拉去那里，然后这边是一对一的这样，结果后来还好，真的疫情就爆发了。对啊，还好没投下去。紧张。现在开始赚。有啦，其实，在疫情前就已经有小赚，所以那时候才想说，那就把赚的钱继续投进去扩点。对啊，但还好，哦，一切真的感谢主。我现在真的笑不出来。哦，没了，分手了，感谢主。对，对对，现在是他很迷 BTS， 这样每天都在烦恼他要嫁给谁。好的。并没有哎，我发现他蛮坚强的。没，是因为对方要出国去念书了，对啊，所以就分开。见过一次。如果撇开那些幻想的啦，他是真的初恋没错。我觉得那时候跟他讲话都要很小心，因为你就是要不能很明白的阻止他这样，因为我觉得这种你最怕就是他就不讲了，然后就在学校闯了什么祸，偷来暗去的，然后就都不想这样，所以你就是必须要一直好像跟朋友聊天一样，要跟他聊，就是哎还好吗？那你们这样子现在在学校上课，就是但你还他还愿意讲，觉得就好。是一回事，是怕他在学校闯祸啊，或是你知道，因为我们去哪里的时候，去桃园的那个outlet的路上，然后忘记我在跟他聊什么哦，反正他在我忘记，反正就是聊到怀孕生小孩这件事情这样，然后他就说他以后不想生小孩这样，我说那你不想生小孩，那你就是有一些行为上面就要注意啊这样子，然后。他刚好也在跟我聊到说什么，不知道看了新闻说谁年轻的妈妈生的小孩还是拿小孩这个啊，他在跟我聊说我们的宗教是不是就信仰不能拿小孩这样，然后我就刚好想说机会来了，机会教育一下，我就跟他说哦，真的拿小孩真的很痛啊，你看那个网络上面你可以上去查，那个很残忍呢，然后把胚胎绞烂然后这样吸出来，然后很残忍。他说哎，好痛哦。我心里想说对，这就是我要的效果。然后我就说，所以很多的行为上面你就要自己注意啊，要有安全的性行为啊，这样对啊，就是趁机跟他教育一下。